今天要讲的内容呢，非常的重要，什么呢？16字真言，16字4句话，蕴藏了中医极高的智慧结晶。肺随胃降，肝随脾升，气随血行，火由寒生。其实这个也相当于是对仪气周流的一个补充吧。今天通过我的讲解呢，让您用一个小视频就可以悟懂这个中医的底层逻辑。好，那我们废话少说，直接开讲。肺随胃降，中医里面的肺随胃降，其实归根结底啊，还是这个圆的理论的一个拓展。黄元玉在《四圣训言》里边说，胃土右转，收敛之正行，故清凉而化心津。胃呢是中央戊己土，属于后天之本，主受纳和腐熟，并且这个胃呢是以降为和的。肺是西方庚辛金啊，它主气机的宣发和肃降，二者呢通过土生金这样一个母子关系，完成这个仪气周流右侧下降的趋势。胃气顺降，那么腐熟的水谷呢就可以向下传，浊气呢也可以正常向下运行，这个会为肺经的肃降提供了基础动力。那肺气一肃降呢，就会带着这个心火重新回到咱们这个命门之中。其实它们之间也都是互相有因果关联的。那举个例子，如果这个心阳不足啊，就会导致这个胃运化无力，没有办法正常的腐熟水谷。这个胃气如果一庸之上逆，浊气不降的话，那肺的肃降之力也会跟着受影响。它不止通调水道的功能失常像导致痰饮咳喘一系列的问题，也会让这个心火没有办法重新回归到肾阳中，引起这个虚阳浮越，心火变成浮火，进一步加重这个心阳的不足。所以这个环环相扣某一个环节的失衡都可能牵一发而动全身。那我们回归这个肺随胃降吃饱后呢容易咳嗽咳痰，这个就是胃气郁滞不往下降，连带这个肺气也没有办法肃降。不是有一句话叫脾胃不通，浊气上升吗？久而久之就会出现一些肺系的问题，像鼻炎咽炎、咳嗽痰多这种症状。黄元玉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胃土上逆，则肺无降落，物气阴塞，故痰涎淫生，呼吸拥碍，则咳嗽发作。这个阴塞就是堵塞的意思，胃气不下行，则肺呢也没有下降的通道，痰涎呢就会堵在上焦，阻碍呼吸，就会导致咳嗽。那么在调理上呢，需要兼顾肺胃。如果打嗝、胃胀的同时伴随咳嗽古代医家就常用杏仁开宣肺气，用厚朴、陈皮呢助胃气下行，比单纯的止咳效果也更好。胃气一降呢，这个肺经自然就跟着下降了。那肝随脾升说的又是什么呢？肝是东方甲乙木，性喜调达而恶抑郁，它的生发之性呢，一方面依赖肾阴的滋养而向上生长，水生木嘛，滋水涵木。另一方面呢，也需要脾生清的力量，和种树是一个道理。要是水浇灌的少了，或者是这个土的质量不行，那么这棵树呢就会育而不达，不会茁壮的成长。所以我们看一个人要是脾胃不好，他往往也容易肝郁情志不畅。那反过来讲，要是这个人平时肝气不顺生气着急，那他的脾胃大概率也好不到哪儿去。那如果平时工作压力再大一些熬夜加班，耗伤这个肾中的阴水，我们这个肝呢就会慢慢的失去水分，像干柴一样比较容易点燃，进而形成这个肝火偏旺的情况。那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肝木横克脾土这种问题。其实这个不应该叫相克，应该叫相乘，就是在相克的基础上进一步的去克。正常状态下肝木克脾土是生理逻辑就像树木的根系也能松动土壤保持水土的一个正常状态。但是如果濡养不足，导致这个肝阳上亢，就会伤及脾土影响我们的脾胃正常运化的功能。那脾不生清了，又不能带动肝气的调达，进一步会加重肝气的逆乱。所以在调养上要有仲景健肝治病、知肝传脾、当先食脾的这种治胃病的思想，提前健脾。那脾胃运化正常了，肝呢就会随脾而生，这个时候再疏肝养阴，那棘手的问题就会迎刃而解，这个圆呢也会恢复正常的运行。用方思路可以借鉴培土生木的办法，像柴桂干姜汤，用甘草干姜汤呢健脾气柴胡桂枝呢生肝气，花粉和牡蛎呢养阴生津，再加黄芩呢清肝火
温中补脾呢和清热疏肝同用，效果非常的 nice。第3句话，气随血行，主要揭示的是气和血之间的关系。气属阳，主动，属功能方面多一些；血呢属阴，主静，属物质方面多一些。我们学中医基础理论呢，都知道气为血之帅，血为气之母，这个可以用运油车来比喻。这个血呢，就相当于装载汽油的运油车，气呢，就是相当于汽油，这个比较好记。那运油车里的汽油虽然是动力之本，但是它没有办法自己移动到需要的地方，必须依赖这个运油车这个载体的行驶才能到达。但是这个车呢，同时又离不开汽油的燃烧产生动力驱动发动机运转，那这样车辆才能正常行驶，有点类似于阴阳互根互用，又互相转化。要不说这中医好玩呢，你就学吧，都是知识。咱们就拿当归补血汤为例，有形之血生于无形之气，所以方中呢重用黄芪来甘温补气，以资生血之源，配合这个当归养血。黄芪的剂量呢是当归的5倍，这个就是李东垣的核心思路，什么？借补气之品来激发阳气生化之力，帮助这个阴血的形成。那当阴血充盛之后呢，又可以作为气的载体，从而进一步补充我们的气血。这个思路就符合内经中阳生阴长的这个思维。那要是咱们身体内气机运行不畅了，那出现气滞的情况，那血液的流通也会跟着受影响，慢慢的就会出现淤堵的情况。反过来，如果经络的血液堵住了，则会进一步阻碍气的流通，最后呢会形成气滞导致血瘀，血瘀又加重气滞的这样恶性循环。所以咱们不管是饮食调护还是养生保健，都得考虑到这个气随血行这种相互关系，这样呢才能从根本上改善这个问题。第4句，火由寒生，这句话有很深层的意思。很多人呢身体越寒越容易上火，上面伏火下面还变糖，这个是因为寒气太重。寒为阴邪，主收引，容易凝滞我们的气机。那阳气遇寒之后呢，就容易被郁，久则化火为热，形成一个外寒内火的状态。那中焦脾胃要是运化不动就会吃点什么东西都容易积食。那中焦堵住了，本来心火应该往下温煦这个肾水，现在被困在上焦呢，就会变成伏火，烧得我们那个喉咙疼痛嘴上长溃疡。而下焦的肾水呢，本来应该往上滋润心火，那现在堵在下面呢，也会影响我们水液代谢阻碍阳气的运行，所以就会出现大便稀溏、手脚冰凉的问题，形成上热下寒的这样一个局面。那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吃降火药，只会伤害我们的脾阳，阻碍中焦。有一句话叫假热真寒，物清则闭嘛，所以调理时候需要温散理寒，引火归元。举个例子比如第一步用茯苓白术健脾利湿，然后用干姜温散这个中焦的寒气，先帮助脾胃恢复运化的功能。第二步呢，再选用桂附类的温补肾阳，防止下元虚冷，同时呢能引火归元。这个时候再用生地麦冬来清心火，养心阴，交通心肾。那当这个脾胃枢纽重新运转，并且心肾相通之后上焦的伏火自然就会下行，那下焦的寒气呢也会被温煦。具体的调理思路呢，可以看我之前的引火归元的视频肯定对大家的思路会有一定的帮助。综上呢，肺随胃降，肝随脾升，气随血行，火由寒生，这16个字是对这个一气周流的一个补充，将肝脾肺胃之间的联系，包括这个气血运行寒热转化都概括了一遍。这个呢就是中医认识疾病、调理身体的窍门之一相当于焚诀了，我们要牢牢把它记住。理解这个里边门道之后呢，你就知道像鼻炎咽炎这些问题，它不一定是肺出了毛病，也有可能是胃气不降消化代谢方面的问题呢，也不一定只是脾虚上火手脚烦热也不是简单用点清热的方法就能解决。那这些情况都得立足于整体，从这个圆的平衡着手调理，这样才能符合中医治病求本的智慧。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我是专讲干货的极小成者，关注我，在你中医的路上学有大成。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